你让仙籍官准备一本假名册，写明颜淡已然渡川，平安去往凡界。颜淡已经成功渡川了。今日我在渡川者名册上找到了颜淡的名字。往后他应当与我再无关系了。我已不该记怀于心，再生妄念。我可以下界去找颜淡了。夜望川九百年不渡者，便会凌霄破散。帝君，难道你要看着他灰飞烟灭吗？离九百年还剩多久？只剩三日。野藏，对不住啊，今日还是没能忘怀前尘，渡不了忘川水，又让你无法交差了。颜淡，你我相识多年，不必这么见外，我会助你渡川，你一定会平平安安的。知仙期只剩两日了，看样子我是忘不了了。你情根深重，旧谊难消，我要分断情根，抹除你对我的情意，方能彻底消除记忆。此人是我心中所爱，奈何情深缘浅，终有一别，唯愿他前尘散尽，生生世世自在快活。要离无拘无束，你可在凡间做一个自由自在的花妖，往后之路我已无法相伴，只愿这尘花残，在凡间相随，护你周全。